最近 get 到了一个超下饭的酱汁，只需要最普通的鸡蛋就能做出吃啥都贼香的鸡蛋酱，今日份能量万能鸡蛋酱。对了，我之前不是立了个 flag 吗，说要给你们唱歌，我发现我真的高估自己了，我都学了半个月了，今天才给你们交作业。这首歌呢是你们点赞最多的，所以如果觉得唱得不好的，你们也会原谅我的是吧？如果真的不好听，你们也点赞鼓励鼓励啊。